1814年，拿破仑拒绝了反法同盟开出的条件，组织10万法军再战35万联军。虽然取得了局部胜利，却把巴黎丢了。拿黄被迫退位，被放逐到厄尔巴岛。他并没想就此结束，但是天不遂人愿，等待他的是更大的失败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求观众老爷们点一个小小的赞。被放逐的拿破仑并没有意志消沉，一直都在关注各方的局势。反法同盟貌合神离，波旁王朝复辟后的法国更是难受，封建贵族继续压迫剥削百姓，十分怀念拿破仑时期。1815年2月26号，拿破仑躲过监视他的波旁王朝舰艇，悄悄摸摸地离开了厄尔巴岛。经过3个昼夜的航行后，在3月1号抵达法国茹昂湾，开始召集旧部，一路杀到巴黎，让波旁王朝滚蛋。波旁王朝派出的士兵大部分都是拿破仑的旧部，看见皇帝回来了，马上调转枪头。12号，拿破仑没放一枪一弹就回到了巴黎，受到了盛大的欢迎，在民众的簇拥下再次加冕。听到消息的反法同盟再次紧张了起来，随即决定结成第7次反法同盟。反法同盟简单的来说，就是在法国的资产阶级革命的时候，法国人把皇帝绞死了，欧洲的皇帝们为了保命就搞反法同盟。在他们眼里，从革命中走来的法国统治者都是篡权的，是他们这些正统皇帝要打败的。这是第7次联盟，70万联军浩浩荡荡地向巴黎进攻。惠灵顿指挥英德荷比组成的混合部队约10万人，驻扎在布鲁塞尔和蒙斯，还有预备队30万人。巴克雷指挥17万俄军加25万奥军集结在莱茵河。弗里蒙指挥6万联军在法意边境待命，随时出动。吕布歇尔领12万联军在沙罗瓦与烈日集结。拿破仑集结了18万人备战，他认为主要威胁是比利时方向的联军，需要的兵力要多一些。拿下比利时，让他重新加入法国，让比利时士兵也加入他们。莱茵河方向只要有少部分人牵制就行了。同时准备在联军还没有集结到齐之时，先下手为强，把威灵顿和吕布歇尔2个老将打败。拿破仑由自己去面对这2位老将，在6月12号派12.5万军队悄悄地向比利时边境进进，试图打联军一个措手不及。在15号凌晨，拿破仑大军越过边境进入比利时，在次日和联军遭遇，拿破仑的回归后的第一战顺利拿下。被击败的联军向布鲁塞尔撤退，拿破仑继续加快攻势，只能迅速把还未集结的联军击溃，自己才有胜利的希望。毕竟兵力差得太多，法国的国情也是一天不让一天。原本他是想在6月末征召50万军队，不少老兵不再愿意追随他，只有18万左右。而威灵顿早就修筑好了工事，等待拿破仑的到来。拿破仑反复斟酌了进攻的方案，预估了所有可能出现的意外。为了防止被击败的普鲁士军队和英军会合，他派出了格鲁希元帅去牵制普军。在法国大革命时期，格鲁希就是拿破仑手下的士兵，但是在这里滑铁卢他没完成拿破仑的任务，是一个都没完成。在拿破仑失败后被流放，在1831年再次担任法国元帅，次年成为贵族院议员，从容20年，欧洲大陆上大大小小的战争都参与过。他十分中庸，老实可靠，兢兢业业，但这也是他的缺点。如果说拿破仑在滑铁卢战役最大的错误是什么，那就是让格鲁希带着1/3的兵力去追人了。格鲁希接过这个命令后十分忐忑，因为他很少独立行动，但他还是接受了，毕竟拿破仑的实力摆在那里。同日上午11点，战斗正式打响，法国军队一波波地向联军阵地发起进攻，但都往往是刚占领就被联军夺回，周而复始，倒下的尸体成千上万。经过大量的消耗，法军什么目的都没有得到，战况十分的焦灼。现在唯一的变数就是格鲁希和吕布歇尔，谁先回来谁获胜。格鲁希元帅在这种时候拖了拿破仑的后腿。在小雨结束后，格鲁希带领的士兵由于是第一次参加战斗，步伐逐渐变得散漫，完全不明白时间就是生命。格鲁希也完全不懂皇帝的命此时就在他的手上攥着，也没找到被击败的布鲁歇尔。正当他在一户农民家不紧不慢地吃着早饭的时候，听到了远处的炮声。在确认方向后，他开始变得慌乱。如我们前面说的一样，他不习惯独立行动，周围的军官提议应该是统帅部向敌军发起进攻了，
我们应该马上向地区前进增援。而格鲁希还在慌乱之中，他开始纠结，皇帝给自己的命令是阻挡普军和英军会合，现在出现了这么个事儿。副司令看着主意不定的格鲁希，急冲冲地说道：“该快向炮声的方向急行军。”语气十分严厉，这让正司令格鲁希十分不满。他严厉地表示，在得到统帅的命令之前，自己是不会偏离自己的责任的。拿破仑听到这话能被气死，你找不到人也就算了，你还不回来支援我，看着我死得慢是吧？格鲁希的这一决定改变了欧洲历史的走向，改变了拿破仑的命运。倘若是副司令热拉尔，现在不光把被击败的布鲁歇尔找到，甚至可能有更大的进展。而格鲁希的错误不在于他不支援，而是他没找到布鲁歇尔。这个时候的拿破仑已经组织多次进攻，但是还是和前几波一样，没有大的进展。但威灵顿的防线似乎也没有最初那么牢固了，他又发起了下一波进攻。在这个时候，他发现了自己的东北防线出现了一支新的部队，因为距离太远，他实在看不清是什么。随后他看清了，不是违背军令前来救主的格鲁希，而是布鲁歇尔的普鲁士军队先头兵。但拿破仑依然没有气馁，对联军的攻势反而升级了，炮力更加凶猛，士兵依然在无畏冲锋。他同时给格鲁希写了封信，让他赶快带着兵回来增援，同时把后续增援威灵队的普军截住。次日双方继续厮杀，拿破仑的骑兵踏碎了英军最前面的几道防线，而剩下的几个在山头上的和铁桶一样，拿破仑把预备队都用上了，依旧纹丝不动。此时的威灵顿比起拿破仑要沉稳许多，他知道布鲁歇尔就在自己附近，随时能够过来支援，只要自己守得住就行。上午双方的数百门大炮不停地轰击敌方阵地，四面八方的战吼声不绝于耳，双方的指挥官紧握着怀表，计算着增援部队的到达时间，只要增援部队一到，就把所有人全部押上，一鼓作气拿下战局。就在这紧张的时候，增援的普军侧翼响起了枪声，拿破仑深吸一口气说是格鲁希来了，便集中全部兵力向威灵顿的主阵地发起进攻。只要拿下威灵顿，剩下的联军对他基本构不成威胁。不幸的是，他搞错了，那枪声并非是格鲁希，而是普军内部的走火事件。在事件平息后，普军如江流般向拿破仑扑来。得知这一消息的法军开始退却，而威灵顿则告诉英军士兵们，他们的胜利在望了，一跃而起，向士气低沉的法军冲锋。法军在士气高昂的联军士兵面前四散，拿破仑也被迫转移，他已经精疲力尽。而格鲁希还在傻乎乎地找普军。此战过后，拿黄陨落，法国失去了欧洲的霸主地位，英国又得到了欧洲大陆的军事，保证了英国的权益。那么大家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想了解更多记得点个关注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